書寫化學反應式的步驟如下，例如氫與氧反應，生成物是水。在平衡方程式中，化學式前的計量係數可以改變，但化學公式本身不得更改。對於上述反應，不可以寫成這樣，因為右下角標注的數字是不可以改變。以下是一種平衡方程式的方法，用表格表達各原子的數量，各個原子的數量分別寫在方程式的左邊和右邊，然後作出比較，達至各原子的數量相同。請留意，只能改變化合物前面的計量係數，最後得出多少個分子，但不能打斷分子鍵，而達到平衡方程式。現在嘗試運用以上規則填寫此表，停一停，想一想。以下講解用簡單的步驟平衡化學反應式。第一步，檢視方程式兩邊各原子的數量，計算某一種原子的數量。反應物這邊，氫含有兩個原子，氧也有兩個原子。在生成物那邊，氫有兩個原子，氧有一個原子。注意，如果某個元素右下角標注沒有數字，就假設為一。方程式的兩邊各有兩個氫原子，因此兩邊的氫原子相同。但在左邊有兩個氧原子，反應物右邊則只有一個。如何達至原子數量相同？只需改變右邊氧原子前面的計量係數，使其變成2，即表示一個氧原子的2倍，這樣就有兩個氧原子。現在兩邊的氧原子都是2個，但這個2的計量係數同時將氫原子的數量倍大2，因此有4個氫原子。雖然氧原子的數量已達至相同，但是氫原子的數量不同。最後只要將氫分子前的計量係數倍大2，得出2乘以2等於4。現在每邊都有4個氫原子，而方程式的兩邊各有2個氧原子，這個方程式已達至平衡了。